上个月我家里不是轻装潢嘛，我去住那个 motel， 吓死我了，因为我一进去，天哪，这个空气让我受不了，那个冷气一吹，然后只要呢密闭室空气糟一点，我就开始觉得小妹酷酷扫，喉咙痒痒的，疯狂的给它打喷嚏，我的皮肤会长一些，比方说疹子啦，会痒啦，然后我就一直抓，然后抓到破皮流血，抓到睡不着觉，我就是一个皮肤很烂的人。我不但呢鱼鳞症，我居然荨麻疹大爆发，过敏的元素太多了，因为工作的关系要化一点妆，那我只要沾到那个，比方说睫毛胶，我就开始眼睛很痒，很不舒服，就是归了进起来就是贵病嘛。医生跟我讲说，是因为呢你呢免疫力低下，所谓的保护力不够，所以一定要调整。这时候非常时期，你一定要把你的呼吸道一定要顾好。这个元恒大生医300亿的免益生菌是解决你过敏的问题。它很特别的是，如果你的小朋友好，或者是你现在目前会有那种抵抗力很差啦、感冒啊，然后动不动打喷嚏啊，然后过敏、异位性皮肤炎等等这些问题，这个免益生菌非常非常的棒，可以帮你呢解决这些困扰。有22种的专利身份证认证，而且我跟大家讲，它有2个很重要的东西哈，贝塔的葡聚糖，它可以调整我们的整体的体质，然后强化我们的保护力，还有这个所谓的紫锥花。它就是欧美认可的天然的感冒药啊，它可以完全提升你的保护力，抑制坏菌，让你的肠胃道呢不要被这个所谓的坏菌占据。然后它里面有很丰富的维他命 C， 柠檬的味道，我看好好吃哦，小朋友也可以吃哦。玉婷说她对空气超敏感，我跟她讲，我们就要提升呢呼吸道的保护力。这个其实你就要吃，可以有效的保护你的支气管的部分。宝贝异位性皮肤炎好严重，你的小朋友就要吃我们的免益生菌，整个保护力可以提升，改善你的体质。因为我真的是非常非常过敏的人，我吃了我觉得超级有感我以前会哈啾哈啾，现在真的都不会了。